calling 周董粉丝，这一集是专门为你们而做的。马来西亚和杰伦的渊源那么多，你知道多少样？如果你不清楚，那今天就赶紧跟上小小西的脚步，一起去寻找他在马来西亚的足迹。让我们一起出发吧。首先要介绍的就是美食篇。杰米来到吉隆坡，记得到这家新风肉骨茶朝圣哦，因为这里可是周杰伦最爱，每次来马必去的肉骨茶店。这家肉骨茶早已经是当地的老字号了，不仅适合当地人口味，就连外国游客也很爱吃，所以呢，你也应该来尝尝鲜。周杰伦创立的服饰潮牌 Fantasy 在吉隆坡五级免登开了独栋的分店，里面满满的全都是他喜欢的潮服设计。跟杰伦一样喜欢潮流打扮的你，不妨来这里打卡，说不定你看的、你买的都是周董亲自设计的哦。除了售卖的商品多样化， Fantasy 也积极与不同领域的优秀品牌合作，如 Stereo、 New Balance 等，让你可以穿出时尚又前卫的穿搭。作为杰迷的你，应该对周杰伦代言的手抓饼两全其美并不陌生吧。他们家的手抓饼口味选择很多，但铁粉肯定知道要跟偶像 get 同款，没错，就是周杰伦最爱的凉派蜜汁鸡肉啦。烟熏鸡肉片搭配独家酱汁，再加上周杰伦的加持，这款小吃也变得高档起来了呢。周董曾经带着爱妻入住马来西亚这家酒店的总统套房，你知道在哪里吗？就是有着两项吉尼斯世界纪录的大红花丽笙精选酒店。独特的大红花造型海上别墅，每间都有私人泳池，从高空俯瞰简直不要太壮观。下次如果到波德申旅游，一定要选择入住这家酒店，呼吸同一片空气，观赏同一片海洋。以上介绍的这些就是杰迷必备的朝圣路线啦，赶快出发去打卡，然后跟我们分享你的朝圣过程吧。想解锁更多东南亚好玩的精彩内容，记得关注西游记，每逢星期二和星期五都会不定时上新影片，让我们一起出发吧。